近日，旅美大熊猫亚亚在美国动物园遭到虐待，大熊猫乐乐甚至因照顾不善已经离开。通过视频我们可以看出亚亚身形消瘦，吃的竹子都特别干，浑身上下脏兮兮。事件一经爆出，就在油管上引起了国外网友的热议。来看看网友们都是怎么评价此事的。首先，一位印度网友表示，美国人为什么不好好养旅美大熊猫亚亚啊？实在不行的话，送给印度吧。谴责美国的同时，我想说，虽然不敢让他们继续留在美国，但是也的确不敢把他们送去印度啊，那岂不是刚出虎穴又入狼窝？一位美国网友试图解释，大熊猫平均寿命25岁，野生平均20岁，亚亚已经23了，而且有遗传皮肤病。意思我们还得感谢你们喽，照顾的好不好，我们自己有眼睛能看得出来。看完美国网友的回复，一位中国网友立刻回怼道，亚亚是纯正野3代，明明是孟菲斯动物园不好好照顾，长期营养不良造成的。当时孟菲斯动物园的人亲自来挑选大熊猫，如果具有遗传病，动物园的人会选择亚亚吗？这段评论振聋发聩，犹如一记响亮的大逼斗，直接扇在了美国人的脸上。找借口这种事，全世界谁能比得过美国？巴基斯坦网友也参与了讨论，中国才是熊猫真正的家，也是属于他们的家。我们将国宝送到你们国家，是为了体现我们的博爱，为了让那些真正热爱大熊猫的人们能够一睹他们的风采。你们这样做，深深的伤害了中国人民的心。一位俄罗斯网友也看不下去了，日本、韩国、俄罗斯这3个国家的大熊猫，有哪一只像亚亚一样？该说不说，在照顾旅外大熊猫方面，我觉得要对韩国提出表扬。虽然我平时非常不待见韩国人，但是在这件事上，我要为他们竖大拇指。日本网友也紧跟着附和道，不用做对比，每个国家的熊猫现在什么样，中国一直看在眼里，毕竟谁都担心自己国家的国宝在外面过得好不好。你知道每年有多少国家的申请被驳回吗？你们不仅不珍惜这样的机会，还辜负了我们对你们的信任。眼看大家都在谴责，美国网友继续做出回应，美国花着钱建立场馆种竹子，就为了虐待它吗？各位别张嘴就来，我们缺场馆吗？还是缺竹子？不是有硬件设施就能证明你们用心照顾了？就像前面的日本网友说的一样，我们都用眼睛看着呢。紧接着另一位美国网友也跳了出来，我记得日本养死了5只大熊猫，为什么没人说他们？看了你的回复，我专门去查看了资料，有的是自然死亡，有的是刚出生就死亡了。正常生活在日本的时候，日本照顾的也很好，当然如果存在虐待，我们也会接回来，但这绝对不是你们可以虐待亚亚的理由。印度网友也继续表达了自己的观点，美国不配拥有熊猫，把俄罗斯的大棕熊给美国，美国的熊猫归我们。印度网友也太热心了，你们是多么想拥有一只熊猫，但是为了我们的国宝安全考虑，真的不敢给3个啊。就像下面这位美国网友说的一样，据悉都赶上的国家，给你们怕不是研究跨物种繁殖？你特么不用在这里试图转移话题，印度人什么德行不用你提醒，现在讨论的是你们的问题。印度网友表达的都是热爱，而你们表达的都是借口。紧接着另一位印度网友也跟着附和道，大熊猫如果来到印度，将会拥有印度母牛一样的地位。牛在印度的地位的确非常高，我们也认可，但是熊猫在我们自己家的地位也是一样的，希望你们继续努力，争取早日获得我们的认可。俄罗斯网友则继续吐槽，美国不止对熊猫这样，对人也是如此。美国黑人被白人歧视300年之久，他们就是烈性难除，对人尚且如此，何况对待动物了？全世界最伪善的国家，口口声声道德正义，背地里腐烂到骨子里。美国网友还在试图狡辩，如果这样说，印度的种姓制度比美国严重的多吧？将人分为3、6、9等，低种姓视为奴隶。我算看明白了，美国人的伎俩就这一招，就会转移视线，转移矛盾。在我看来，不过是黔驴技穷，印度在烂，碍着你们照顾大熊猫了吗？印度网友赶忙回怼，人多的国家自然不好管理，你没资格说印度。3哥你上了他的套了，他这样说就是故意想把话题岔开。不过的确能看出印度网友对熊猫的热爱，你们继续加油，终有一天会成功的。